你好，我是 KCS。从上周六开始呢，一直处于这个外出状态啊，所以说这周就完全没有出视频，因为根本就不在家嘛。其实今天也是突然想一下，好像这个天命好像有什么事要做，结果啊，这就来了是吧？真的是完全没有想起来，好久没有玩了。看了一下今天的东西，挺新颖的，至少是这次 DLC 这冥王诅咒的东西啊。第一个是群居者。这把榴弹发射器的话，算是一把比较好玩的枪吧，没有什么特别大的用处，主要是娱乐用。因为它这个机器人就是会最终之后爆炸，但是有一定的最终范围。打 PVE 的话，其实用处并不是特别的大。打 PVP 的话，倒是可以恶心人一下，因为它本身这个机器人就不是很容易发现，你只能可能说听到它打出榴弹的声音，但是机器人的声音呢，并不是很容易听到。那另外一点就是这个机器人的行动呢，并不是很容易发现，所以说可能打 PVP 的时候会好用一点。像上周，也就是曙光节活动的时候，因为本身这个中弹药就比较多，所以说可以捡起来比较快嘛，然后就用这个榴弹发射器去炸人。可能说虽然说两发是能保证收一个人头，但是考虑到可能机器人的这个智障行为和这个对方他通过这个躲避啊、跳跃之后躲避的方式啊。基本上三发能收一个人头吧，只是还有一发的话，可能就是，消下对方血量，再补下几枪就结束了。只是怎么说呢？其实这把枪的话，在平时的话，我真的是没怎么用过，只有说做测试的时候用过一下，其他时候都没怎么用。外观的话是变成一个纯白色的群居者。但据说也不是据说，但根据棒机现在的做法，可能到这个18年的秋季啊，会出这个异域装备的 Masterworks 的，有之后再说吧。总之吧，这是把比较有意思的榴弹发射器，大家可以拿过来玩玩吧。然后猎人手是人野的誓言，这个手是很早就拿到了，它是多一发，是这个电手雷，我记得啊，增加弹跳手雷效果，并使你获得一颗额外的弹跳手雷。我先看一下弹跳手雷是什么。对，这个手雷的话，相当于我不，哎，它有分吗？我不知道和这个金枪是有分的。应该是电属专属的这个弹跳手雷，其实用的并不是特别多，感觉。打 PVP 的话，用电猎人情况现在也并不是特别常见，主要是电猎人现在并没有像以前那样那么容易去击杀敌人。如果说，要好用的话，也要比较限制一些这个转角比较多的地图，比如说那个什么发射场啊那个地图比较好用一点。其他的话，电猎人进的不多，主要还是以虚空或者金枪为主啊。金枪的话，因为本身金枪的这个时间给缩短了，所以说也不是特别强势。我不知道邦迪怎么想，金枪整个三发金枪时间变得特别的短，也是有点奇怪。至于这个人野的誓言的话，因为弹跳手雷用的并不多，这个电联用的并不多，而且弹跳手雷用的其实也不多了，因为主要也是丢出去之后防止别人从这个路线过来，或者是最后收一下人头这样去用一下。PVE 的话，不考虑啊，PVP 的话用那叫什么手雷来着？都忘名字。电光手雷啊会更好一点，因为毕竟这电光手雷的伤害很高，而且比较好用一点，因为它比较及时的伤害。另外就是如果在有手雷减 CD 的情况下，也就是这个光能什么，光能什么汹涌啊什么那个 buff 的情况下，用心灵覆盆子的话会好一点。不过这个人眼誓言感觉也长得挺怪的，很像是这个土卫六出产，也是之前在一代中的这个俄罗斯发射基地那个标志，所以说感觉这个手挺奇怪，也不是很好配装，然后也不是特别好用，就算了吧。MK44 让开，当满生命值并装备地震打击、战锤打击和圣盾强袭时，冲刺可获得立场护盾。用以上技能击中敌人，会再补充一部分近战能量，其实就是冲锋。其实这个护盾呢，在一代的时候是 Strike 独有的一个天赋啊，不过现在它以金装的方式做到了三系的职业上面去。它那要求比较苛刻，就是说你必须得是生命值全满的时候，但
根据情况上来说，应该是没有时间限制。这个立场其实护盾还挺强的，只是说你可能并不能在这个侧面受到敌人的攻击，然后一脚去飞踢这个目标。其实如果说你玩过一代的话，应该会很熟悉它的用法，只不过你必须要生命值全满而已。这个感觉条件有点苛刻，因为如果说你从侧面中一枪的话，就可能让护盾取消掉。有点奇怪，说真的。不过这个鞋子的话，感觉打 PVP 是可以用一下，PVE 是没什么用了，因为通常也不会考虑去飞踢这个 NPC 啊，真的是小怪怎么打都死了，大怪你也踢不死，很有可能你就死。雄鹿。术士的这个鹿角头，逝者留痕，身受重伤时可获得裂痕能量，死亡时尸体上会在短时间内产生具有治疗效果的裂痕。这个嘛，看个人习惯去用吧，并不是很好说它到底是好是坏，因为有的人很喜欢，因为死了之后。它至少会留一个这个治疗效果的裂痕出来啊，也算是帮助一下其他队友吧。但是，通常玩这个游戏嘛，都要求不要怎么的死掉，因为不要轻易死了去打这个瑞的时候。你死掉的话，尤其是关键时刻死掉的话，对整个团队输出会有影响。虽然说你留下了一个有治疗效果的这个裂痕呢、啊，但是你还比较不要死，但是还是不要死比较妙啊，说真的。用的地方呢，估计就是在打卡鲁斯，也就是三人那场破盾的时候啊。如果说这个队友血量比较低，而且你们又不打算去配治疗印痕，你全部都以这个输出印痕来提高输出的话，也可以考虑啊，故意死掉一下子，给队友补个血，这样他感觉好像有点苛刻的样子，有点另类啊。总之，反正尽量不要死就行了，其他的话就看你怎么去玩了吧。总归是有点。可能说打 PVP 会好一点呢，不过 PVE 的话，真的是看大家怎么去玩吧。有时候可能为了抢点输出的话，用这个死亡来代替一个 CD 也算是啊不错吧，也算代替一个技能位置也算是不错吧。总之还行吧。那这周的杂货铺就录到这边，然后有关昨天的这个 Bungie News 的话，可能大概再过个3、4个小时再出吧，毕竟还没有制作完。那就先录到这边，拜拜。